春天咳嗽又痒又燥，记住一个药就够了。春风一吹，花粉、灰尘跟着往嗓子眼里钻，搞得你喉咙痒得像蚂蚁爬，干咳的停不下来。加上春天肝火旺盛，本就容易肺燥，更是咳得胸口直疼，反反复复折磨人。对付这种又痒又燥的咳嗽，不能盲目用药。中医称为风邪犯肺，祛风加宣肺才是关键。可以用虫草川贝膏进行调理，它里面的发酵虫草菌粉是来源于高原上的天然虫草，可以滋阴润肺、止咳化痰，改善春季肝火犯肺导致的干咳。再加上川贝母、枇杷叶、蜂蜜，更能疏散风邪，从源头减少气道敏感，而且药性温和安全，老人、儿童及过敏体质都可以使用。记住，肺怕燥更怕折腾，抽烟的赶紧戒了，抵抗力弱的就赶紧运动起来，明白了吗？